Hello NFT 中文圈的小伙伴们，大家好。那今天呢，我要给大家介绍的是投资 NFT 所需要用到的最强大的工具系列。2021年的时候，有470个钱包投资 NFT， 盈利是超过了100万美元以上。他们大多数人都是嗅觉敏锐，而且工具齐全。那今天呢，我要给大家介绍的这些工具呢，不仅可以让你掌握某个 NFT 的具体动态，还可以让你掌握整个 NFT 市场的走向，可以帮你比其他任何人都要找到升值空间更大的 NFT。开始之前，麻烦点赞或者是关注一下，提醒一下，这个视频不是投资建议，要自己做好研究再决定哦。好了，废话不多说，分享马上开始。欢迎来到 Michelle in Metaland。我先给大家介绍两款 NFT 数据分析方面的需要付费的软件。那第一款呢叫做 Nansen， 网址是 nansen.ai。然后这款软件呢是我觉得所有的 NFT 数据分析网站方面数据做的最全也比较专业的一款它除了 NFT 以外呢，还有其他的一些类型的数据，当然它的价格也是最贵的目前你可以看到它的7天的这个试用价格是9美元。然后它有各种各样类型的数据，大家可以去它网站上面去探索一下，还有各个项目非常具体的一些数据。当然它还有非常深入的一些研究文章这个就需要买会员了。但是呢，这款也是价格最贵的一款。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季度的价格是399，然后一个月呢可以是付149的这种。那第二个我要介绍的这个数据网站呢是 IC-Tools， 它的域名就叫做 IC.Tools 在不付费的情况下呢是可以获取一些比较基本的一些数据的。那如果你想要一些高级的数据的话呢，就需要这个高级版本了哈。如果是要付钱的话呢，大概是75美元一个月的样子那接下来我要给大家介绍的是免费的数据分析网站。那第一个要给大家介绍的是 NFT Go， 它的网址是 nftgo.io。这个网站呢，基本上就是所有功能集一身的一个数据分析网站基本上是 the best all-in-one NFT analytic platform。还有所有的功能，我们来从数据分析这一块看一下。你可以看到整个市场的一个数据的情况、趋势，或者是交易人数的一个变化、流动性的一个变化我们再来看一下具体的排名，也是可以看到的。先来看一下排名，这个是按照 NFT 系列的一个市值排名，可以看7天的，也可以看30天内的。然后呢，排名第一和第二的总是这两个我们先从点进去这个猴子来看一下它的这个排名的一个整个市值和趋势的一个变化，都可以看得非常的清楚。那 NFT Go 这个免费的全功能的这个工具最厉害的还有它还会定期的更新一些深度的分析文章，还有深度的分析年报。如果你想在 NFT 的市场挖得很深的话，比其他所有人更深入的了解这个市场的话，那这个年报呢是可以让你了解整个 NFT 的市场情况的。2022年 NFT Go 的这个年报的内容真的是非常的全，有 NFT 的行业研究，有市场趋势，有数据总览，一共是120页的独家年度报告，相当于你是拿到了 NFT 的一个武林秘籍。目前的免费版的部分年报，大家是可以在 NFT Go 的网站还有公众号上面找到的。如果看英文比较累的小伙伴呢，也可以看中文版，中文版在他们的微信公众号上面也是可以看到的这个年报呢也是属于只有一部分。要完整的120页的年报呢，是需要买一个 NFT 才可以解锁的。年报的 holder 给很多的福利，那除了解锁120页的完整报告之外呢，还可以访问基础的数据文件，还有独家的研究成果。而且22年的年报它作为创世年报，持有者是有机会拿到其他的合作平台的一系列的福利的。前几天呢 NFT Go 我记得他们发布了一个公告，他们说22年的年报会在4月15号的时候停止销售。那在这个公告里面，让我印象最深的地方就是在这个金融炒作的市场里 NFT Go 他们就很明确的说了，这个年报是要给行业长期的建设者准备的
而且停止销售的公告里面也暗示说呢，这个 NFT Go 每年会以年报作为一个纽带，建立一个NFT 的专业玩家、投资人、KOL 的一个俱乐部，把大家都聚在一起。而且呢，虽然年报之后每年都会发，但是这个创世年报的持有者是有机会拿到后面平台 NFT 的白单的。22年的年报呢，会在4月15号的时候停止销售，之后每年也都是会发的，所以大家也可以再关注一下。目前的年报呢，是在 OpenSea 上面和 Rarible 上面都有销售，然后我会把相关的链接呢放在视频的下方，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去关注一下。接下来我要给大家介绍的一个数据分析网站叫做 Dune Analytics， 它的域名叫做 Dune.xyz。那这个网站呢，它是属于一个社区一同贡献的一个网站。它是属于免费的一个网站，大家可能觉得这个网站，哎呀，跟其他的这个数据分析网站的这个界面不太一样啊，看不懂这个界面怎么用。那基本上我用这个网站都是来看 OpenSea 的一系列数据啊。大家如果从这里点开 Dashboard， 就可以点开 OpenSea 相关的数据，就可以看到，是由一个叫做 RChain8的这么一个人啊创造的这些所有的图表。他们有分为每月的一个流量，然后每天的流量都有，还每个月有多少个 NFT 在 OpenSea 上面卖出去，然后就是卖出去的 NFT 所交的一个费用，在 OpenSea 上面的每个月的活跃的买家卖家的一个变化啊，还有整个从 OpenSea 开始到现在所有的一个卖家的一个变化的图表，全部都可以在这个Dune Analytics 上面非常清晰的可以看到。为什么我会比较关注这个网站呢？因为 OpenSea 的数据其实是对于整个 NFT 市场来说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毕竟OpenSea 这个平台是 NFT 最大的一个交易平台嘛。再带大家来看一个非常强大的免费网站，叫做 dapradar.com。这个有包含了基本上所有的 DApp 的数据，也包括了所有的 NFT 的数据，都可以在这里找到。这里不仅仅有 Ethereum 链上面 NFT 的数据，也有 Solana 的，有 Binance 的， Polygon 的，还有 Flow 的， Tron 的，这个 Avalanche 的，全部都有，大家都可以找到。你可以先看一个 Overview， 也可以按照它的 NFT 系列进行排列，可以按照交易量进行排列，也可以按照交易人数进行排列，还可以按照交易数额进行排列，也可以看到 NFT 交易市场的一个排名。你也可以看到不同的时间段内的单个的 NFT 的销售情况，例如这个 Bored Ape Yacht Club 就在19个小时之前卖出了120个 Ethereum 的价格啊，所有的数据基本上都是可以在这里找到，而且这个界面也是非常的清楚明了，这个网站也是相当的好用，推荐给大家。大家晚上睡不着的时候呢，就多看看这样的网站，对你的身体有好处。再给大家介绍一个网站，叫做 CryptoSlam.io。这个网站的整个 UI UX 的风格呢，都非常的直男，简单明了，直接干净。首先左边这个板块，你可以按照时间段来分，24小时、7天、30天和所有的时间段都可以区分，按照 NFT 的系列来一个销量的排名，还有一个变化或者是买家的人数，都可以按照它来分。也可以看到不同的链的 NFT 的一个销量你可以看到 Ethereum 的销量和24小时内的一个变化，当然也可以把它调到一个30天的一个销量的变化，也就是说30天内 Ethereum 的 NFT 销量是减少了 47.68%， 有点伤心。那其他的链也都差不多， Solana、Avalanche、Flow Polygon 这些都差不多。我觉得这个网站比较优势的地方呢，就是如果你点开它的某一个系列，它里面的这个系列的这些数据分析呢，都会非常非常的清楚明了。例如我们点开了 Invisible Friend， 我们可以看到它的销量的一个总情况还有一个地板价的一个变化还有总共目前是有多少正在活跃的交易的钱包，然后总共有多少的持有者。你也可以看到每个 NFT 从哪里来到哪里去，然后价格是多少这里都可以清清楚楚的看到所有的数据，非常的清楚。如果你想对某一个 NFT 的系列做比较深入的研究呢，我觉得 CryptoSlam.io 的这个网站呢就是比较适合你的。
这个网站叫做 nonfungible.com， 这个网站的界面设计呢，就给我一种非常高级大气，有一种在看时尚杂志的感觉。它的字体也用得非常的考究。它除了有一些特别高级的服务之外呢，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数据分析这个部分。可以按照不同的类型的 NFT 来分，有游戏，有 DeFi， 有元宇宙，还有 Collectible。我们先从 Collectible， 也就是头像类的看起。然后时间呢，你也可以选7天、30天、1年，可以所有时间都可以。好，我们就选7天吧。这里是可以看到整个市场的一个趋势的一个数据的，红色的就代表销售的笔数，白色的就代表销售的金额。也可以在这里看到，我们刚刚选的是7天嘛，这个7天的所有的 NFT 销售的数据，我们随便点开一个看，它的界面就做得非常的高级漂亮。然后也可以从这个图表上面呢，清晰的看到不同的点它的这个销售变化的情况，然后还有整体的各种的数据，还有一些销售的历史，这些数据都是可以在上面看到的。另外这个网站呢也可以看到年报，他们现在呢出了一个2021年的一个年报，免费的版本呢应该只是部分的一个版本，那专业的版本的299的呢是一个更加全面的更加专业的版本，也可以选择中文的这个选项。另外这个网站还有新闻的部分啊，关于 NFT、DeFi、Game 还有元宇宙公司相关的各种新闻，就是基本上是一个集成于所有的一个界面又非常漂亮的一个网站，推荐给大家。好啦，那今天 NFT 的数据分析网站类就分享到这里。过2天呢，我还会分享更多的高级的有具体功能的 NFT 的工具，例如怎么样分辨稀有度呀，怎么样追踪巨鲸钱包呀，怎么样查看 Mint 的时间表呀，等等等等，可以让你在更早的时间里找到最有潜力的项目。那今天分享的网站链接呢，我都会分享到视频下方的说明里面。NFT Go 的年报的链接也会在下面。那微信视频号的朋友可以关注我的推特账号，我把链接都会发到推特上，也会发一些日常的生活视频、照片，还有好看的写真。关注我的推特，我的推特号是 YYY Crypto News。大家拜拜。